其他两个，因为我们滚筒式洗衣机啊，我们放进去，因为滚筒式洗衣机它跟直立式洗衣机的差别，它多了一个垂直面。那如果今天放置了洗衣袋，我们建议是用洗衣袋的时候，就是一个网袋装一件衣服。啊，如果今天衣服比较多，需要装袋，就变成说你们需要去多购买比较多的网袋，分袋装，才能一趟丢下去洗。今天假设说一个网袋装了2、3件、3、4件，它在脱水的时候，它就会集中重量在网袋上面，所以就变成说脱水的时候，它会变偏轻的情况，会导致说洗衣机它脱水脱不起来。